Hello， 大家好，我是89。昨天在节目中谈到了小 S 跟蔡依林相继辱华，今天更是有2个艺人也辱华啦。辱华的艺人包括许佳莹跟柯佳燕，他们都也相继的被小粉红出征了。首先我们来说一下许佳莹，她只是在 IG 上发了一个限时动态，说到太精彩了，感动不已，谢谢你们这些在世界顶端实现自己的运动员们。没有比这更励志的。然后下面就是贴了各种的台湾选手得奖的表情符号，结果呢被小粉红出征了。首先IG 在中国是不能正常使用的，除非你挂 VPN 翻墙，对吧？那翻墙这个行为呢，本身就违反了中华人民共和国计算机信息网络国际联网管理暂行规定的第8条、第84条、第14条。不要说这是我编的，这是你们国家自己的法律，而且更有好多人因为这翻墙的事情被判了罚款刑事判决书都在这里我知道你们接下来要说什么。我们翻墙这种事情虽然法律上说这是违规的事情，但它跟交通违规一样，没有什么大碍就像闯红灯一样，被罚几个钱就没事了。如果警察没有发现你闯红灯或是翻墙你就等于没有犯罪。对你这句话说的好美就像我今天杀人放火了，只要警察没看到，没有人发现，我是不是一样没有违法？你们不是都说了没有几个钱那就请你去公安局举报这些人嘛，罚个1、2、3千块人民币，你们1个小时就赚回来了。你们中国人脱贫了，有钱有钱的要死那几个钱捐给党，捐给你，我不屑那个钱。你们的骨气去哪里了？你们口口声声说爱党，遵守党的领导，但是你们的党就已经说了，不能翻墙除非国家机关或者是你们的公司是需要对外进行这个联络的，你才可以合法翻墙，不然你在家是没有资格翻墙的。果然你们逻辑都分裂，就说了，你们自己先去缴纳罚款，再去出征别人，不要那么丢脸好不好？没钱还敢出征别人，穷是不是？你们不是最喜欢比钱了吗？你们的社会价值观不是钱钱钱吗？你们抖音上的一堆干片不是都钱钱钱吗？证明一下你有钱再来你说许佳莹只发台湾选手得奖的表情符号，就是台独跟辱华了好，我现在带你来看一则7月27号中国新闻的图片。台湾举重女神拿下东京奥运金牌，打破奥运纪录，还想再拼一届。OK， 这是你们中国的新闻媒体我们再来看8月2号的时候，微博体育说站上台领奖，中国举重队7金1银收官，祝贺举重队。好，里面都是中国。我们台湾举重女神怎么没有在里面？你们小粉红出征了吗？是谁台独？是谁把台湾跟中国分开来计算？谁台独？好啦，这也不能怪你们连你们的新闻媒体自己都在逻辑分裂的，更何况是你们这种哥布林。好，那我们再来说一下柯佳燕，她是什么原因辱华呢？绝对不是呼吸跟眨眼那么肤浅的事情她什么原因辱华？因为她代言了分解茶。分解是什么意思？分解一个统一的东西要被分解了，这象征什么？台独，分解、分裂、统一、独立、分裂、独立。所以这个事情非同小可这个理由不错吧？好啦，他真正辱华的原因是他代言的分解茶的广告上面写着国家认证健康食品，就国家认证这4个字辱华了你们不是说台湾是属于中华人民共和国的一部分吗？上面写着国家认证，有什么问题吗？这个国家是不是中华人民共和国？是嘛？那到底是谁台独跟谁分裂不就你们自己吗？还是其实你们已经心知肚明了？原来台湾的行政机关上并没有像香港一样飘扬着母国的5星旗，台湾只有中华民国的青天白日满地红的旗子，并没有5星红旗。真的是人不辱华，华自辱站着辱华，跪着辱华，躺着辱华，都是辱华。那你为什么不站着辱华？小粉红常常说的一点是什么？民进党执政以后出口到中国的产品比马英九时代更高喽，现在高达了40%、50%的样子，哇！所以证明了什么？民进党舔共
你们逻辑还正常吗？我想说的是，站着撸比跪着舔赚得更多。那为什么我们要像马英九时代跪着舔，还没有站着撸赚得多？你们是数学不好还是逻辑不好？说这个话前提都搞不明白，还在出来丢人现眼。这好比有一家餐厅啊，里面的店员跟老板啊都不会去惯着客人，把客人宠坏了，然后他们的生意却还比旁边会宠着客人的店家赚得来得多。那你说他们为何要去惯着客人？那为何客人又想要去他们的店消费吃饭？啊，因为有需求啊。我一直以为啊，小粉红没有大脑而已，结果我今天发现你们连脑干都没有。我们时间拉回到2021年啊，那个时候正值伦敦辱华大会、伦敦奥运，那个时候梁静茹在微博上发了一条对于李宗伟银牌感到惋惜的事情，他还说他为此哭了。结果啊，梁静茹就被小粉红出征了，说梁静茹你还是中国人吗？竟敢帮马来西亚的选手加油！梁静茹就是马来西亚人，还有人以为梁静茹是中国宁夏人，为什么？因为她有一首蛮红的歌，就叫做《宁夏》，想必大家应该都知道了。然后啊，就有小粉红说梁静茹身为宁夏人之耻，抵制梁静茹。你们以为小粉红的地雷只有这样？其实是这样。你们以为中国的红线只有一条，结果中国的红线啊，比月老的红线还要多。我们每个人啊，或许不一定会有月老的红线求得好姻缘，但是啊，我们每个人一生中一定会有一条神圣不可分割的中国红线。大家要记得啊，以后任何的人事物上一定要加中国2个字，不然啊就是辱华了。比如说这瓶水，它是中国的水啊，它是中国的保特瓶啊，它是中国的马克杯啊。你叫什么名字？我叫小明。妈的，你辱华！我是中国小明。好啊，中国就是牛逼啊！你这台车不错啊。对啊，蓝宝坚尼耶。你辱华啦！啊，不是，中国蓝宝坚尼。哇，中国牛逼啊！哇，真的太厉害了！我真不敢想象中国如果以后发展到这样的境界是多么。你要说好笑吗？其实我觉得应该是可怕了。好，那今天影片到这里结束，喜欢记得订阅，不喜欢记得一定要帮我红薯发下见了，拜。因为之前的话，我不怎么去逛他们那些店了，因为的话，我也买不起那个。虽然一双才700块的话，也挺便宜。中国消费者已经用实际行动做出了回应。中国人民在爱国主义旗帜感召下，同仇敌忾，同心协力。